这边两个人底线被已经支援过来，能不能快点打？因为马超赶来了，简彪一枪，再来一枪，回头再来一下，回头第四枪没戳出来，戳出来了，第五下，挡不住，第六下，能不能再来一镖？第七下，诺言进场戳了七镖，数数流团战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你当团战当中让一个马超赶到戳七下的时候，你真的很难打赢了。戳七下的时候，结果就是一个团灭。对。就这一波，其实中间。